我嘅剑，唔会为冇意义嘅战斗而分。战斗方面就交晒俾我啦。新英雄，使命必达。战斗方面就交晒俾我啦。小心你嘅回合，嗰度有。黑人，你系想将小女子变成你嘅专属武姬人样？如你所见，我只系个咁啱路过嘅吟游诗人啫。想了解同长笛有关嘅知识，可以找我噶。剃刀任由你驱策，天空的王座不会空置。剑不会为无意。我的剑不会为无意义的战斗而挥舞。黑人，你是想将小女子变成你的专属吗？